不久前耳鼻咽喉头颈外科门诊来了一位愁眉不展的小姑娘，一说话就有很严重的口臭。她说最近一段时间经常早上刷牙，咳嗽时会吐出一团白色的东西，起初以为只是浓痰，没太在意，可是陆陆续续又咳出很多，一捏粉碎了还有一股怪味。一旦咳出，口臭会有所缓解，但隔一段时间又会出现，还反复发作咽喉痛，便讨体重打。昨天自己照镜子，忽然发现在靠近喉咙口的位置还有几颗乳黄色的东西嵌在肉里，看见喉咙里长了怪物，小姑娘害怕了，今天赶紧到来看病。主任王明宇为她做了全面的检查后，告诉她这种白色的小颗粒叫做扁桃体结石。小姑娘一听懵了，听说过胆囊结石、肾结石，还真没听说过扁桃体结石。今天杜杜就和大家讲讲扁桃体结石是怎么回事。什么事儿？扁桃体结石多发生于扁桃体上眼窝中，长期处于阻塞，分泌物引流不畅，导致干酪样物积聚，致不易溶解的干酶等物积液沉积而成结石，其核心可为小异物脱落的上皮细胞或细菌等，在有些毛菌丝的周围异常可发生结石。引起扁桃体结石的病因是什么？病因极致且发病机制不明，多认为是扁桃体长期慢性炎性反应的结果。慢性炎性反应是扁桃体眼窝口堵塞，随之脱落的黏膜上皮，死亡的细菌、食物碎片或分泌物聚集在扁桃体眼窝，形成猪瘤囊肿，后衔接分泌的钙盐在此沉积或组织发生退行性钙化而形成。少数认为是扁桃体周围脓肿发生组织坏死钙化或悬线导管瘀滞所致。中老年患者吸烟率高，注意口腔卫生或患扁桃体炎的概率增加，可能是其患病率较高的原因。患者为什么会有令人尴尬的口臭呢？杜杜，扁桃体结石是微小的，但阻塞扁桃体的线管或隐窝，造成引流不畅，细菌繁殖或食物残渣堆积，产生难闻的臭鸡蛋味口臭，严重影响患者生活质量。患者都有哪些临床表现呢？杜杜，扁桃体结石患者在临床上多无症状，多为影像学检查时偶然发现，体积较大者可出现咽痛、咽喉不适、口臭、耳闷痛等症状。若结石周围有化脓感染，可有咽痛不适与反射性耳痛。重者感吞咽困难，言语含糊不清，口涎增多，张口困难的患者，扁桃体结石能从口腔看到吗？杜杜，多数扁桃体结石是不能从口腔看到，少数巨大扁桃体结石患者可见单侧扁桃体明显大，部分患者可从口腔出集团块状硬物。患者如何确诊知道自己的是扁桃体结石呢？杜杜，诊断不难，如扁桃体或舌腭弓处有肉芽或流脓痘痘，可用探针探查，常触及有沙沙声的硬物，在深部的结石用手指门诊可以查出，有时可用 X 线射片以助诊所。有的小结石在扁桃体切除术中发现，有的仅在组织切片中见到，其影像学诊断主要依赖克拉扫描，由于克拉密度分辨率高，又避免了临近结构的重叠，能更好地显示扁桃体结石。患者自己从镜子里看到了，可不可以给他抠出来？杜杜，因为结石在扁桃腺隐窝处，患者常常感到咽喉部有异物感，有的患者会试图借助棉签或手指将结石掏出，但这样可能会损伤软组织扁桃腺，并使结石破裂发出臭味，建议患者还是到由医生借助专业的器械将其取出。患者怎么预防扁桃体结石？杜杜，养成刷牙漱口的好习惯，用盐水漱口可以直接去除结石，还可以缓解结石带来的不适感，也可以用漱口水漱口即去除嘴里的残渣，还可以预防结石，而且漱口水漱口对牙齿牙龈的健康都有利。患者杜杜，一患者若无明显症状可行保守，二若患者有反复咽痛、吞咽痛、
小结石可用刮池或钳子挖出，大结石可在局麻下切开黏膜取出。三、巨大扁桃体结石影响吞咽、呼吸等则行扁桃体及扁桃体结石切除术。患者平时应该注意什么呢？肚肚宜注意适当休息，避免过度劳累，加强运动可以增强体力，增强抗病能力。二、注意清胆饮食，防止感冒、戒烟、酒，平常多喝水，注意保养。三、保持口腔清洁。沈教哲、刘锦峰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